我什么话都没说，我就突然跳过去，然后就直接手抓那个背包，然后那个扒手就吓一跳，然后就立马放着，你就直接跑掉了。来，3、2、1，好，头稍微转一下，谢谢。一种很不可思议的一种感觉，就第一次听到导演说，公司人说，那个有一部电影来找你，说哪一部？他希望你讲英文，我说哪一部？叶问死，我说你有没有选错人啊？确定是要我吗？然后为什么会觉得你选错？也我不知道，就那种觉得说啊，这是一个梦想成真的一种过程，然后也不会你不会觉得说真的有一天这样的事情会发生。I don't know, but 对，还是在那个 shock 的那个过程当中，所以说你确定是我一直到拿到剧本，还是有点不敢相信，一直到拍摄的第一天的时候就觉得哇，我在拍叶问了。我记得我看完首映的时候，导演说怎么样？说我哭了。说啊，真的，他也吓一跳，因为我觉得他自己给他自己蛮大的压力，但我觉得就是每个人都一样嘛，都有那种完美主义，但我觉得他真的是处理得非常好。哭了是因为有想到自己跟爸爸或者家人之间有类似的情形，太多东西在里面，当然是父子的关系、家人的关系，癌症这件事情，对啊，就很多这样。那在拍摄的时候啊，其实是2018年的事，对，那时候刚好也遇到一些私生活被爆料，有影响吗？那时候就是跟工作专心的程度啊。我很专业。私下是一个就是正义感十足的人嘛，然后有没有遇到过就是看到有人被人家欺负，然后你有伸张正义的经验？我记得有一次，哇，你突然讲这个，我突然想到，我有一次在西班牙，然后那时候在拍《流星花园2》，哇，好久的事情，对，但是我记得那时候，周渝民他的背包放在椅子下面，然后突然有一个扒手要把他背包突然拿走，但我的眼睛旁边看得到一个大红色的一个东西在慢慢的往后挪，所以我什么话都没说，我就突然跳过去，然后就直接手抓那个背包，然后那个扒手就吓一跳，然后就立马放着，你就直接跑掉了。所以我觉得还是会有，因为我觉得，电影里面有一句话嘛，能忍不下去的话就不要忍嘛，对。